第一次花的马达就烧掉。如果你今天购买一台商用冰箱，要注意些什么事情？首先呢，当司机送到冰箱到你家去的时候呢，先确认一下我们这个电压哈，看一下压缩机这个位置，这边有贴线代表，到底是110、220的电压。我们先确认清楚，再来做使用。先找一下上面很多人，他们都会在上面放一块板子，然后放了一大堆物品哈。其实这样是错的，他们要利用空间啊，散热会变得非常不好，因为热排在这里，上面一定要保持畅通。面板这个部分啊，如果你没有跟厂商讨论过，你千万不要自己乱调，因为有关保护的问题。面板包含了什么？设定温度、设定温差、运转周期、除霜时间、除霜温度设定啊，或是一些温度校正等等的，还有一些压缩机启动的延迟，全部都包含在这里面。所以你们千万不能乱调，如果你乱调的话，可能会造成冰箱故障等等的问题。所以你们自己一定要注意这一点。再来，冰箱插上电的时候，你们一定要注意哦，这温度到的时候，这个风扇它是一定会转动的哦。如果没有转动的话，那你自己要注意，看是不是要拿笔拨一下，因为它有时候你买的冰箱，不管是二手还是全新的，它有时候因为水汽的问题，造成它稍微有点卡住，但这不是故障，拨动一下它就会动。同样的问题，下面还有一颗风扇，虽然是6门的哦，所以它下面有2颗风扇啊，也会有卡住的问题。太久没用，有一点水汽的问题，造成它卡住，那其实拨一下就动。这个你们自己也要注意，如果你不拨动它的话，你电力它的马达就烧掉。当你冰箱在使用的过程中，会发生很多未知的问题，你可能不太了解，你一定要马上打给你的代理商，然后跟他稍微讨论一下大概是发生什么事情，不要让冰箱可能故障了，一直让它压缩机一直烧啊，马达一直烧啊等等的问题出现。有需要买设备，卖设备，请找我，谢谢。